基隆确诊病例在6月2号突破150例，其中喜盛及长照护理之家各累积5例，成为近期染疫的高风险场所。喜盛的诊所有5名确诊的案例，那机构的住民呢也有5名确诊的案例，那其中有2个是有喜盛的这样子的历史跟需求。这两个单位的红区全部安排做 PCR， 那大约做了45个，那其实现在的确诊案例都是在我们 PCR 安排做 PCR 框列密切接触者之间发现的。因此基隆市长林佑昌提出基隆市喜盛诊所加强管理准则，以框列乐区定期检验代替检疫，及严格执行分舱分流照顾病患等加强监控措施，希望有效遏止疫情持续传播。我们跟中央 CDC 这个讨论研究之后呢订立了这个准则，也就是以检验代替检疫，以检验代替检疫，所有的工作人员及热点区的病友会采取以下3个措施。第一个是筛检的频率，筛检的频率是每3天一次，所以从0、4、7、10到14天各筛检一次。筛检的一个方式呢，第0、7、14天的时候是做 PCR 的筛检，第4、第10天是做快筛，那第3是快筛阳性或者是出现疑似的病症的时候，我们会立即送医来做诊疗。第4是非热点区的喜盛的这个病友，只要有症状，我们就是立即做 PCR 的采检。第5，病友或者是工作同仁必须要经过快筛阴性之后才可以进入喜盛诊所。第10，所有的护理人员以及工作人员全面提升到全套防护装备，必须要佩戴 N95 的口罩、法帽、隔离衣以及手套等等。第11，整个的一个喜盛的诊所诊间呢，采取分舱分流的方式来照顾住民，护理人员还有工作人员要采取分层负责，不可以交替及轮班的一个方式来进行照顾的一个动作。据统计，基隆市主要有8家喜盛诊所，基隆市卫生局方面已经派员前往稽查确认是否有达到相关防疫标准，同时要求业者紧速将病患名册列出送交卫生局管控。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。